最近总觉得凡事提不起劲来，为了提振士气，来去溪头走走吧。到达时已是午后了，山上正下着小雨，森林中飘着云雾，厚重的云层短时间应该是开散不了的。通常这种气候也会来得比较早，算计了一下时间，决定明天再去走溪头森林园区，趁着天黑前在附近闲逛了一圈。今晚住宿的饭店有一片宽广的童话森林，迎着微凉的山风走在树林里，树林中长时间承受着较高的湿度，屋檐走道以及树身上处处有着翠绿的青苔，柔和的光线加上薄薄的云雾，让放置于林间的各式小精灵似乎是活了起来。这里有个复合式的商店街，可以营造的日式氛围，提供各式小吃贩售着各种纪念品小礼物，到这儿来可以拍拍照，逛逛街，买些当地的特产。走累了，到便利商店休憩区坐坐，意外的发现来自韩国的水果冰棒，来杯咖啡，吃个甜口的蜜地瓜。和风的情境，韩风冰品美式咖啡，竹山蜜地瓜，我有些迷惑了。晚饭后，红灯笼亮了起来，游客散了，店家休息了，静静的夜色里弥漫着一种特殊的风韵。山上的夜晚总是来得很快，斜坐在窗边，看着外面高大的树影，喝一口冷凉微涩的红酒，窗外不时传来咕咕哇哇的声音，清凉的气候总是令人觉得通体舒畅。经过一夜好眠，早上拉开窗帘，外头阳光露脸了。用完了饭店提供的丰盛早餐后，便经由第二停车场的入口进到了溪头园区内。根据导览图说明，要走完整个园区约需3到4个小时。其实外出的目的不外乎赏赏景，呼吸一下新鲜的空气。至于是否一定要走完整个园区，那就要视个人的体能量力而为了。大型游览车载来了大批的游客，从身上的装备看来还蛮专业的，每个人都是背着轻便的小背包，人手一把登山手杖，一路说说笑笑，成群结队的往园区里走去。我们选择走往大学池的步道，原因是这条步道没有汹涌的人潮，可以依自己的步调缓步慢行。林荫中，平缓的步道走来轻松愉快，高大的林梢传来悦耳的鸟叫声，路旁还不时会有可爱的松鼠窜了出来。刻意的放慢脚步，贪图的是那林间清凉的感觉，高含氧清新的空气令人心旷神怡。边走边拍照是个手段，可以趁机小歇一会。走着走着，转个小弯，大学池很快就到了。沿着池边走了一圈，无波的池水里，鱼群动也不动地漂浮着。岸边的人们静坐于石椅上，聊聊近况，谈谈往事，祥和宁静的氛围让人忘忧。就这么随意的在园区内游走，累了就停下来喝喝水，赏赏景。随着步道的起起伏伏，不自觉地脱下薄外套，此时就如同吞下了长久累积于心中的烦忧，放空后的心境让人充满了喜悦。谢谢您的收看，下个影片再见了。